相声改变了我，它改变了我的性格。以前是我是急脾气，我从来不会考虑后果，但是现在不一样，我能听别人的意见。虽然说你现在转型跨界做歌手，但是不要忘了相声，是相声给你带来的歌手生活。因为大家认识我是相声演员张云雷。高兴、兴奋，就这两点，一点都不紧张。第二次再上，如果第二次再参加音乐节，我会紧张了。然后第二次我再上台，我会自己告诉自己，你现在是以歌手身份出现了，你要唱好每一首歌，我这个弦儿就会绷得特别死，肯定会紧张了就。但是我永远会记得，我要告诉自己，虽然说你现在转型跨界做歌手，但是不要忘了相声，是相声给你带来的歌手身份。因为大家认识我是相声演员张云雷，最早认识我不是歌手张云雷，而不是也不是电影演员张云雷。相声改变了我，改变了我特别多的东西。我们都是说老相声，传统的相声，传统的相声都有，我们都是有老先生留下来的文本，然后在这个框架上加自己的东西，然后平时生活当中遇见点什么开心的事儿啊，好玩的事儿记下来，记下来之后，然后跟自己搭档说，哎，你看那天我发现了一个这个好玩的事儿，看看这个事儿就是这个东西能不能融入到哪个段子里边，然后再磨合一下。人跟人不一样，你像岳云鹏就是自己一个人在屋里边拿张纸拿个笔就这样愣想。我跟九郎就是全是就是有的时候可能是碰撞出来的，有的时候就是演出前，哎，他告诉我，我看见一个什么什么什么，就是发生一个什么好玩的事儿，看看咱今天能融入放到哪个段子里边，放到哪个桥段里边。反正我一直坚持我的观念，创新可以，不要盲目的创新。最能代表我，九一闹哄堂，因为我小时候学的第一段相声就是九一闹哄堂，然后是我邢师爷。邢文昭邢师爷给我捧的哏，当时我以前的那个风格让我自己已经否掉了，妖娆的风格。因为以前我问过师傅，我说您觉得我这个妖娆这个风格，我说您觉得好吗？他说你先别跟我提好不好，你先找到一个点，找到一个风格，让观众记住了你之后，我再告诉你这个好不好。他说到了你到了一定程度，不用我说，你自己就会不要这个东西。当时我不理解，我一点都不理解师傅说的话。我说就这种风格，我说观众哈哈大笑挺好啊，我说我才不舍弃呢。但是现在你真的你打死我都不会。那有时候翻场啊，或者是我专场的时候，他们还让我唱青城山下白素贞，我不会。不后悔，我反倒感谢，这个世界上没有我想象的这么简单。我觉得我自己可以，在这个北漂，我可以生存，但是感觉没有这么简单。挺对人生经历是一种特别好的磨练。我感谢这个北漂，哏，天津话有一个词儿叫哏。你看我做了这么多回手术，我没喊过一句疼，哭。可能只是掉眼泪，我不会喊疼，我就强咬着，我就不喊，就不说。我觉得我是个老古板，我是九零后啊，就是九零后大喜欢的东西，我好像跟我都没有什么关系。我喜欢穿圆口布鞋，听戏，喝茶，看京韵大鼓。平时生活当中，我那个时候在小剧场演出啊，一身黑，就这种褂子啊。黑的黑色牛仔裤，然后下面圆口布鞋白袜子。因为我的卧室里边有个大沙发嘛，然后我就这样躺着，然后就是这么短的那个塔香点上，然后沏个茶，这边放着戏或者是梅花大鼓或者京韵大鼓，然后就看着窗外听，我觉得特别美。我觉得下辈子我可能要活得对得起我九零后这个，对得起我自己这个年龄就好了。我觉得有时候我觉得我挺亏的，一
2016年南京那个事故，让我整个人有一个大的变化，就是在家里边，我妈妈姐姐就说她这一摔怎么不但人变了，连她的味道就是胃口也变了，就是以前我不吃的东西现在都吃，性格也变了，就整个就是师傅说嘛，他说脱胎换骨，可以说是师傅说他这次出完事儿之后，他是重新做人，重新的学走路，他会有一个大的转折点，稳了不是很多，太多太多的了。生活当中，以前是我是急脾气，我这脾气可能说急就急，你看，可以问问孟鹤堂啊、烧饼啊、曹鹤阳啊，就我们在一块儿玩的时候，我不知道有时候他们不知道我因为什么我就急了。可能我那会儿的脾气也是得罪的人也有很多，你像丙，这个三哥呀，小月呀，我们就是一块儿从小长起来的，他们就是最了解我。一看我这会儿急了，哎，不用搭理他，他一会儿就好。哎，我一会儿过去了，我要跟人玩。做事情，我不会考虑后果。那个时候，我从来不会考虑后果。但是现在不一样，现在有什么事儿，我能静下来心来，我能听别人的意见。九郎那会儿还夸，有一回还夸我呢，他说你现在有一个特别好的点。我说什么呀？现在我有时候说什么你能听进去了。他说你以前根本就听不进去，你知道吗？我说我知道。我想让他们，就让他们感觉到我在，不管是唱歌还是说相声，我还是干别的工作，我都是在认认真真的在对待他。我不想急于求成，我不喜欢那样站不稳。我总是做一个比喻嘛，上台阶有五个台阶，可能我这一步就能迈到第五梯上，但是我站不稳啊，我会晃。我还能看到他们，比如说我是相声当中说，相声当中可能需要，比如说腿子火，比如说黄鹤楼，我们需要走到这儿走到这儿，然后可能我因为我有近视嘛，要是这样看一眼，哦，老人儿，我才能看得清。因为每次返场他们都会互动，那最深刻的就还得说是我受完伤之后，我回到小剧场说相声的时候，张磊欢迎你回家，这是让我最深刻。在山峰没有棱角的时候，这是什么实验室？鼻梁自然醒。近三年还没有，就是他不是，他对你，比如说对你一个认可，他跟我说真好，真棒。您听听我这怎么样？您觉得我今天说的这段怎么样？啊，还不错，这就是认可了。我带而返，反倒我不会唱了，只有在他们喊的时候、叫的时候，我听不到伴奏了，我会带上。我别扭，我带上耳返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就特别别扭。我觉得自己容易走调，所以看视频里我是带上，拿下来，带上，拿下来。你有被说过吗？没有。我觉得这东西顺其自然。你喜欢自己现在的自己吗？有时候我觉得我自己挺无聊，没有什么爱好，别人喜欢干的事情我全都不喜欢。要是说约我出去看电影，能把我气死，我宁可在家里待着。最早的时候我有一个爱好就是逛街，现在我这腿脚，我去哪儿走两步我脚疼了。那会儿逛街是干嘛？买东西？买衣服啊。我那会儿唯一一个爱好就是买衣服啊，买表啊，买鞋。现在把这一项也给我码掉了，就是每天早晨起来拥抱太阳，哈哈，洗漱完事之后，我就回去从我家到师傅书房，然后待着，到点儿我姐就喊吃饭了，我们就吃饭，吃完饭再跟师傅回厨房吃晚饭，吃完晚饭再去厨房，到点了，然后我回家了。